傍晚6点17分，小区门口的快递柜发出第3声闷响时，我正站在编号 A07 的格子前。夏末的晚风卷着樟树的气味掠过耳畔，柜面电子屏的蓝光在我手背上投下细碎的光斑。取件码是5分钟前收到的，中通快递。寄件人那一栏显示着星号，像被谁刻意抹去的指纹。咔嗒，金属锁舌弹开的声音里混着点别的动静，像是有人用指甲在铁皮内侧轻轻刮擦。我拉开柜门的瞬间，一股潮湿的霉味扑面而来，比梅雨季节的地下室还要浓重。格子里空空荡荡，只有角落积着层灰，指尖蹭上去时，灰粒簌簌落在手腕上，凉得像冰。小伙子，取不着。穿蓝色马甲的管理员老张从值班室探出头，他的军绿色水壶在腰间晃悠。系统显示 A07 今天就你一个件。我把手机递过去，屏幕上的取件码还亮着。老张眯眼瞅了半天，突然往柜门上捶了2下，铁皮发出空洞的回响。邪门了，上周刚检修过。他转身去翻登记表，圆珠笔在纸页上划出刺耳的沙沙声。要不你明天再来看看。有时候系统抽风，件其实在别的格子里。我盯着 A07 的内壁，刚才那股霉味还萦绕在鼻尖。柜顶的通风口蒙着层黑灰，隐约能看见里面缠着几缕白色的纤维，像谁撕坏的纱布。不用了，可能是寄件人填错地址。我推开2步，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又是一条取件通知，还是中通。取件码对应的格子变成了 B12。老张啧啧称奇，现在这科技说不准是后台延迟。他佝偻着背往 B 区走，钥匙穿在裤环上叮当作响。你看，这不就开了。话音卡在喉咙里。B12的柜门敞着，里面同样空无一物，只是这次的霉味里多了点铁锈似的腥气。那天晚上我做了个梦，梦见自己站在快递柜前，所有柜门都开着，像一排黑洞洞的嘴，每个格子里都堆着潮湿的黑灰，灰堆里埋着半截小孩的手指，指甲缝里还沾着铁皮的锈迹。第二天早上7点03分，取件码准时发来，这次是 C03。我特意绕到快递柜背面，那里的水泥地缝里嵌着些灰白色的粉末，凑近了看，像是烧剩的纸灰。C03 的柜门比别的格子松，拉开时发出吱呀的怪响，柜壁上凝着层水珠，用手一摸，黏糊糊的像鼻涕，还是空的。但当我关柜门时，指腹突然触到块凸起的东西，借着晨光仔细瞧，竟是道新鲜的抓痕，3道浅浅的沟纹，像是小孩子用指甲划出来的。小张又来了。老张提着热水瓶从值班室出来，看见我盯着柜壁发呆，突然压低声音：昨天半夜我听见这儿有动静，像有人在哭。他往左右看了看，喉结动了动。你说这柜子会不会是建在什么？他突然打住话头，摆摆手走进值班室，玻璃窗哐当一声关上，把后半句话关在了里面。那天下午我去物业办事，顺便问起快递柜的事。负责登记的李姐翻着档案，突然咦了一声，这快递柜的位置有点意思，3年前好像出过事。她敲着键盘，屏幕上跳出张旧照片。你看，这里原来有棵梧桐树，后来一个小女孩从楼上掉下来，正好摔在树底下。照片里的梧桐树长得很粗，树底下围着圈警戒线。我放大照片，突然发现
树根处有个红色的东西，像只掉在地上的发卡。后来呢？我的声音有点发紧。还能怎么样？李姐耸耸肩，家长闹了好一阵子，最后赔钱了事。那棵树去年被台风刮倒了，就顺势建了块地柜。他突然抬头看我，你问这个干嘛？没什么，我合上档案夹，就是觉得这柜子有点怪。走出物业办公室时，手机又震动了，取件码 D09， 发送时间是下午3点17分，正好是3年前那个小女孩坠楼的时间。我站在D09前，迟迟不敢拉开柜门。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在柜面上，反射出刺眼的光。突然，柜顶的通风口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里面爬。咔嗒，不知是谁按了开箱键，D09的柜门自己弹开了，里面没有黑灰，也没有抓痕，只有双红色的小皮鞋，鞋面上沾着褐色的斑点，像是干涸的血迹。我的胃里一阵翻江倒海。这双鞋我见过，在3年前的新闻照片里，那个坠楼的小女孩就穿着一模一样的红皮鞋。你终于来了，一个细细的声音从柜里传来，像根冰锥扎进我的耳朵。我猛地后退，后背撞在壁区的柜子上，发出哐当一声巨响。通风口里伸出只苍白的小手，指甲缝里全是黑泥。那只手抓着柜沿，慢慢往外爬，手腕上还缠着半截白色的纱布，纱布上渗着暗红色的血。我的鞋掉了，那声音带着哭腔，你能帮我捡起来吗？我转身就跑，心脏在胸腔里擂鼓。跑过值班室时，看见老张趴在桌上，后脑勺插着把剪刀，鲜血浸透了蓝色的马甲。他的手机掉在地上，屏幕上还停留在和我的聊天界面。最后一条消息是：别开D09，他在等你。小区的路灯突然全灭了，黑暗像潮水般涌过来。我跌跌撞撞地往家跑，身后传来哒哒的脚步声，像是有人穿着小皮鞋在追我。跑到单元楼门口，我猛地回头，看见路灯的阴影里站着个小小的身影，穿着红色的连衣裙，头发湿漉漉地贴在脸上。他手里拿着双红皮鞋，鞋跟在水泥地上敲出清脆的声响。你跑什么啊？他歪着头笑，嘴角咧到耳根。我们不是说好要一起玩的吗？我连滚带爬地冲进电梯，手指抖得按不住楼层键。电梯门关上的瞬间，我看见他贴在玻璃上的脸，眼睛是2个黑洞洞的窟窿，里面淌着黑色的水。回到家，我把自己关在卧室里，背靠着门板滑坐在地上，手机屏幕亮着，新的取件码不断弹出来， A01 A02 A03， 直到整个屏幕都被密密麻麻的数字填满。窗外传来小孩的笑声，银铃般清脆，却让我浑身发冷。我慢慢挪到窗边，撩开窗帘一角往外看，快递柜的方向亮着惨白的光，所有柜门都敞开着，像是一排张开的嘴。一个小小的身影在柜子间穿梭，红色的连衣裙在黑暗中格外醒目。他突然停下脚步，转过头朝我的窗户看过来，你还不来取你的快递吗？他的声音穿透玻璃，清晰地传到我的耳朵里。我看见他手里拿着个包裹，牛皮纸包装，上面用红色的墨水写着我的名字。就在这时，门铃响了，叮咚，长而缓慢的一声，像是谁用指甲在门铃按钮上刮擦。我捂住嘴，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门铃又响了，
这次更急，叮咚叮咚叮咚，像催命的鼓点。门外传来小女孩的声音，带着哭腔：“我知道你在里面，我看见你了，你的快递到了，是你最喜欢的。”她的话突然停住，接着是一阵咀嚼声，湿漉漉的，像是在啃什么东西。我缩在墙角，浑身抖得像筛糠。手机屏幕突然亮起，新的取件码跳出来，这次的格子是1801，我家的门牌号。咔嗒，门锁自己弹开了，黑暗从门缝里渗进来，带着潮湿的霉味和铁锈般的腥气。我看见一双红色的小皮鞋停在门口，鞋跟沾着黑乎乎的东西。你的快递。小女孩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，带着黏糊糊的质感。我帮你拿上来了。我死死盯着门缝，那双红皮鞋动了动，似乎在往里探。突然，一只苍白的小手伸了进来，指甲缝里全是黑泥，手里攥着个牛皮纸包裹，包裹上的字迹扭曲变形，红色的墨水像血一样往下淌，在地板上晕开小小的血花。你为什么不接啊？小女孩的声音带着委屈。这是你3年前订的啊。我找了好久才找到。3年前，我猛地想起3年前的那个夏天，我还住在旧小区。那天我在网上订了个生日礼物，准备送给隔壁的小女孩。她总是穿着红色的连衣裙，扎着2个羊角辫，笑起来有2个浅浅的酒窝。她叫彤彤。后来她就出事了，从7楼的阳台掉下来，摔在楼下的梧桐树下。警察说是意外，但我知道不是。那天晚上，我听见她家里传来争吵声，还有东西摔碎的声音。我还看见她爸爸把一个黑色的袋子拖下楼，扔进了垃圾桶。我当时太害怕了，什么都没说。你是不是忘了？门外的声音变得尖锐。你答应要送我一个会唱歌的娃娃的，你说等我生日那天就给我。包裹突然自己动了起来，像是里面有活物在挣扎。牛皮纸被顶出一个个凸起，发出窸窸窣窣的声响。他在里面等你呢。小女孩咯咯地笑起来，笑声里夹杂着牙齿摩擦的声音，就像我一样，等了你好久好久。我突然想起老张，想起他后脑勺的剪刀，想起物业李姐说的话，快递柜建在梧桐树的位置，而那棵树下埋着的可能不只是彤彤的尸体。那个黑色的袋子里装的是什么？包裹突然裂开一道缝，里面露出一缕棕色的头发。我的呼吸瞬间停滞了，那是我3年前剪掉的头发，我记得清清楚楚。我把它扔进了旧小区的垃圾桶。你看，小女孩的声音带着得意，我把它找回来了，还有你的指甲，你的牙齿，我都找回来了。包裹上的裂缝越来越大，一只眼睛从里面挤出来，浑浊的白色，没有瞳孔，直勾勾地盯着我。现在，小女孩的声音变得冰冷。轮到你了。红皮鞋往后退了退，接着，一个小小的身影挤了进来。红色的连衣裙上沾满了暗红色的污渍，湿漉漉的头发贴在脸上，遮住了大半张脸。他手里拿着个东西，长长的，闪着金属的寒光，是老张的那把剪刀。你为什么不救我？他突然尖叫起来，声音像玻璃划过铁皮。那天晚上我敲你的门，你为什么不开门？我看见你灯亮着，你明明在家。他的脸慢慢抬起来，湿漉漉的头发划开，露出一张血肉模糊的脸，眼睛的位置是2个黑洞，里面淌着黑色的血，嘴角咧到耳根。
露出参差不齐的牙齿，上面沾着暗红色的肉末。我好疼啊！他哭起来，黑色的泪水顺着脸颊往下淌。楼下好黑，好冷，还有好多虫子在咬我。我喊你的名字，你为什么不应我？我想尖叫，想逃跑，但身体像被钉在地上，动弹不得。他一步步朝我走来，剪刀在手里晃悠，寒光在他的黑洞洞的眼睛里闪烁。不过没关系，他突然笑了，笑得肩膀发抖。现在你可以来陪我了，我们可以一起玩，一起住在快递柜里，那里有好多好多格子，我们可以一人一个。他举起剪刀，朝我的眼睛刺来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响了，刺耳的铃声划破死寂，是中通快递的取件通知。屏幕上跳出新的取件码，格子是 B12， 就是我第二天早上打开的那个空柜子。小女孩的动作顿住了，她歪着头，似乎在听手机铃声。黑洞洞的眼睛转向我的口袋，里面装着我的手机。又有新的快递了，她喃喃自语。是谁的呢？她突然扔掉剪刀，转身朝门口跑去。红色的连衣裙在黑暗中划过一道残影。我去看看。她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，越来越远。你等我回来啊，我们还要一起拆快递呢。门砰的一声关上了，我瘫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冷汗浸透了后背的衣服。手机还在响，新的取件码不断跳出来 ：B12、B13、B14。突然，我注意到包裹上的寄件人地址，不是我的旧地址，也不是现在的地址，是市第一人民医院太平间。包裹又动了，这次更剧烈，像是里面的东西要破纸而出。我盯着那个不断起伏的包裹，突然想起3年前扔掉的那个黑色袋子。老张说过，快递柜有时候会吞剑，尤其是在下雨天。那些消失的包裹，那些空格子里的黑灰，那些潮湿的霉味，原来不是系统抽风，包裹噗的一声裂开，黑色的液体涌出来，带着浓烈的腐臭味。一只手从液体里伸出来，皮肤泡得发白，手指上戴着枚熟悉的戒指，那是老张的婚戒。紧接着是另一只手，然后是胳膊、躯干。老张的尸体慢慢从包裹里滑出来，后脑勺的伤口还在淌血，眼睛瞪得滚圆，死死地盯着天花板。他的肚子被剖开了，里面空荡荡的，只有些黑色的淤泥。手机还在不停地响，新的取件码像潮水般涌来。我抓起手机，想把它关掉，却在屏幕上看到了更可怕的东西。我的相册里多了些照片，全是快递柜的照片，不同的角度，不同的时间，甚至还有深夜的监控画面。画面里，一个小小的身影在柜子间穿梭，红色的连衣裙在黑暗中像一团火。最后一张照片是今天拍的，就在我家楼下。照片里，我站在窗前撩窗帘，而我的身后，一个红色的身影正趴在我的肩膀上，黑洞洞的眼睛盯着镜头。叮咚，门铃又响了，这次的声音很轻，像是羽毛拂过。我慢慢转过头，看见门口站着彤彤，手里拿着个新的包裹，上面写着老张收。他的脸上带着甜甜的笑，两个酒窝浅浅的，和我记忆中一模一样。张爷爷说他的快递到了，他歪着头，天真烂漫。可是我找不到他，你知道他在哪里吗？
他的目光落在老张的尸体上，笑容突然变得诡异。哦，我找到他了。他举起剪刀，一步步朝老张的尸体走去。他的快递是他最喜欢的。咀嚼声再次响起，湿漉漉的，在寂静的房间里格外清晰。我看着彤彤蹲在老张的尸体旁，小小的身影在黑暗中晃动，红色的连衣裙越来越暗。手机屏幕亮着，最新的取件码跳出来：寄件人彤彤，收件人我，物品名称会唱歌的娃娃。黑色的液体从老张的尸体里淌出来，在地板上汇成小溪，慢慢流向墙角的我。我缩在那里，眼睁睁看着那滩液体漫过我的脚踝，冰冷刺骨，带着浓烈的腐臭味。彤彤还在低头啃着什么，发出咔嚓咔嚓的声响，像是在嚼骨头。她的红色连衣裙已经被染成了深褐色，头发上沾着黏糊糊的东西，随着她的动作不断滴落。突然，她停下了动作，抬起头，黑洞洞的眼睛看向我。轮到你了。她的嘴角沾着暗红色的肉末。你的娃娃在等你呢。她手里的剪刀闪着寒光，慢慢朝我走来。我想往后退，却发现自己的脚踝被那滩黑色的液体粘住了，像是被无数只冰冷的手抓住。你还记得吗？彤彤的声音变得飘忽。那天你说要送我一个会唱歌的娃娃，我等了好久，等到天黑，等到下雨，你都没有来。雨点开始敲打窗户，噼里啪啦，像是有人在用指甲刮擦玻璃。我想起3年前的那个雨天，我确实答应了彤彤要送她一个娃娃，但那天我加班到很晚，回去的时候雨太大，就把这事忘了。第二天就听说她出事了。我在树下等了你一整夜。彤彤的声音带着哭腔，黑色的泪水从她的眼眶里涌出来。雨好大，好冷，我喊你的名字，你听不见。后来有人把我抱起来，他说要带我去找你。他的话让我浑身一震。抱他的人不是说他是自己掉下去的吗？他把我放进一个黑色的袋子里。彤彤继续说，声音越来越低。好黑。2025年的夏至，我拖着行李箱站在蜂巢共享办公空间的玻璃门前，手机屏幕上还残留着甲方催稿的红色感叹号。这座嵌在 CBD 楼宇夹缝里的写字楼，像块被遗忘的乐高积木，外墙的玻璃反射着对面金融中心的霓虹，却透着股挥之不去的潮湿霉味。前台小姑娘递给我门卡时，指甲上的银色亮片簌簌往下掉。307室，靠窗倒数第2个工位，她的睫毛膏晕成了灰黑色。晚上10点后电梯会锁，走消防梯记得敲3声再推门。我以为是新开业的噱头，直到第3天凌晨2点，才明白那不是玩笑。我的工位在307室最里侧，左手边隔着条半米宽的过道，就是个始终空着的工位。深灰色的隔断板上贴着泛黄的便签，隐约能认出系统测试4个字。共享空间的好处是24小时供电，坏处是午夜后的空调总发出哮喘式的喘息，把走廊尽头的脚步声切割得支离破碎。第一次听到键盘声，是我赶完第3套插画初稿的凌晨。当时我正对着屏幕揉太阳穴，清脆的咔嗒声突然从隔壁传来，节奏均匀的像秒表在跳动。我探头过去，隔断后只有蒙着防尘布的办公椅，阳光板吊顶的灯管忽明忽暗，在地面投下蛛网般的阴影。
谁在那儿？我的声音撞在玻璃隔断上，弹回来时已经变了调，键盘声戛然而止。接下来的一周，这声音成了我的午夜伴侣，它总在凌晨3点准时响起，有时急促如暴雨打窗，有时缓慢的像在敲击摩斯密码。我找过物业，穿蓝色工装的师傅检查了线路，万用表的指针在空工位前疯狂颤抖，他嘟囔着接触不良，换了3个插座也没解决问题。更奇怪的是打印机，那台放在茶水间的2手绘谱机，总在键盘声停歇时自动吐出白纸。起初我以为是误触，直到某天清晨发现纸页边缘的淡红色印记，不是墨水，是那种新鲜血液干涸后的暗褐，形状像没蜷曲的手指印。小林老师又熬夜啊！保洁张仪的拖把撞到门框，我慌忙把纸塞进碎纸机。他灰蓝色的工作服上别着朵塑料玉兰花，这屋邪性得很。前阵子有个小伙子，哐当一声，茶水间的微波炉突然启动，转盘空转的嗡鸣打断了他的话。张仪的脸色瞬间白了，拖把在地上划出半道湿痕，转身快步消失在走廊尽头。那天晚上，我特意在空工位的键盘上撒了层薄薄的面粉。凌晨3点的键盘声如期而至，我攥着美工刀的手心全是汗，直到声音停下才敢过去查看。键帽上的面粉完好无损，仿佛刚才的一切只是空调管道里的气流声。可当我准备转身离开时，眼角的余光瞥见键盘下方的地面上有一串模糊的脚印，像是有人穿着湿漉漉的鞋子走过，脚印边缘还沾着些许暗红色的印记，与打印机吐出的纸页上的印记如出一辙。我心头一紧，赶紧打开手机手电筒照过去，那串脚印却像是被什么东西抹去了一样，渐渐变得模糊，最后消失不见，只留下地面上淡淡的水渍。之后的几天，我总是在不经意间发现一些奇怪的小物件出现在我的工位上，有时是一颗生锈的螺丝钉，有时是一张写着乱码的便签。我把这些东西扔进垃圾桶，可第2天它们又会重新出现在我的桌面上。我开始怀疑是不是自己太过敏感，也许只是其他租户不小心掉落的，但那种被人窥视的感觉却越来越强烈。项目进入攻坚期，我开始在工位过夜。折叠床展开时，金属关节的摩擦声在空荡的办公室里格外刺耳。为了壮胆，我把平板电脑里的综艺节目开成循环播放，荧光屏的蓝光照在对面的隔断板上，映出晃动的树影般的光斑。第7个通宵的凌晨，我被一阵冰凉的触感惊醒。睁眼时，数位板的感应笔正悬在离屏幕3厘米的地方，自动勾勒出扭曲的线条。我猛地抓住笔，屏幕上已经浮现出张模糊的人脸，眼眶是2个黑洞，嘴巴咧成诡异的弧度，下巴处蜿蜒着蚯蚓般的红色线条。救我！3个字以血红色的笔迹出现在人脸下方，笔触剧烈的像是在挣扎。我拔掉数位板的连接线，屏幕瞬间暗下去，反光里却能看到自己身后站着个模糊的白色影子。谁？我抓起桌上的保温杯扔过去，金属罐在地板上弹了3下，滚到空工位的桌腿边停住。第2天，我调看了办公室的监控录像，凌晨4点17分，我的工位周围确实有团白色雾气状的东西在移动，而空工位的椅子明显被人坐过，椅面的防尘布陷下去一小块，持续了整整2分钟。更让人毛骨悚然的是，监控画面的时间戳在那段时间一直在跳动，从4点17分跳到3点07分，又突然跳到5点59分。
像是被某种力量强行篡改了。物业经理看着录像，喉结上下滚动着，可能是摄像头受潮了。他递来瓶矿泉水，瓶盖没拧紧，水顺着我的指缝流到地上，印出深色的痕迹。要不我给您换个工位？我拒绝了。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那个空工位在吸引我，就像飞蛾无法抗拒烛火的诱惑。当晚，我在数位板旁放了支录音笔。凌晨的键盘声响起时，我清晰地听到录音笔里传来微弱的电流声，夹杂着类似指甲刮擦塑料的声响。快天亮时，我做了个梦，梦见自己被困在服务器机房，无数根数据线缠绕着四肢，有双冰冷的手在背后操作键盘，每敲一下，我的脊椎就像被针扎似的疼。惊醒时，发现后背的衬衫已经被冷汗浸透，而数位板屏幕上又多出一行字：卡住了。我盯着那行字，心里充满了恐惧和疑惑。卡住了是什么意思？是指那个鬼魂被什么东西卡住了吗？还是说有其他的含义？我尝试着在数位板上写下你是谁，可屏幕上没有任何回应。就在我准备放弃的时候，屏幕突然闪烁了一下，又出现了一行模糊的字：火，好热。看到这行字，我不禁打了个寒战。难道那个鬼魂和火灾有关？我想起张姨之前欲言又止的样子，决定一定要问出些什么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特意在茶水间等张姨。终于在第3天，我遇到了她。我把数位板上出现的字告诉了她。张姨的脸色变得更加苍白，她犹豫了很久，才缓缓开口：其实那天着火的时候，我就在楼下。原来半年前的那场火灾比我想象的还要严重，整栋楼的电路都出了问题，火势蔓延得很快。当时307室的门被锁死了，里面的人根本无法逃生。张姨说她当时听到楼上传来凄惨的呼救声，可因为火势太大，根本没人敢上去救人。听了张姨的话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那个鬼魂一定就是在那场火灾中丧生的人，他的冤魂不散，一直在寻找机会诉说自己的遭遇。我决定要帮他，可我又不知道该从何下手。张姨终于肯告诉我真相，是在我帮她捡回被风吹到消防梯的垃圾袋之后。那天暴雨刚过，楼梯间的窗玻璃碎了半块，铁皮台阶上积着褐色的水洼。半年前307室有个搞程序的小伙子，叫陈阳，他的声音压得很低，像是怕被什么听见，连续熬了3个通宵。第2天保洁进来时，人已经趴在键盘上没气了。我想起空工位上那台蒙着布的主机，机箱侧面还贴着张褪色的动漫贴纸，说是猝死。张姨的塑料玉兰花别针掉进积水里，她慌忙捡起来擦着，但我进去收拾的时候，看见她键盘缝里全是血，鼠标垫都染红了。我的胃突然一阵翻涌，那个总在凌晨响起的键盘声，那些打印机吐出的带血指印的纸。回到办公室，我用手机搜索陈阳，程序员，猝死。跳出的第一条就是本地论坛的旧帖，帖子里附的照片上，穿白衬衫的年轻人举着奖杯，笑容腼腆，眼睛偏后的眼睛很亮。网友评论说他是某大厂的技术骨干，为了赶项目才租了蜂巢的工位。点进他的社交账号，最后一条动态停留在半年前的6月17日，时间显示凌晨2点47分，键盘卡住了，全是血，下面没有配图，
只有3个红色的省略号。那天晚上，我特意等到凌晨3点，走廊里的声控灯不知何时坏了，应急灯的绿光把空工位照得像停尸间。键盘声响起时，我慢慢走过去，手指颤抖着掀开防尘布，键盘上空空如也，但键帽之间的缝隙里确实残留着暗红色的痕迹，在绿光下泛着金属般的光泽。就在这时，走廊尽头传来脚步声，我躲在隔断后，看见个穿白衬衫的男人身影慢慢走过来，身形和照片上的陈阳惊人的相似。他径直走到空工位前坐下，手指悬在键盘上方，做出敲击的动作。咔，住了。模糊的声音从他喉咙里挤出来，像是被什么堵住了气管。我捂住嘴不敢出声，眼睁睁看着他的手腕开始渗出血迹，滴在键盘上，晕开一朵朵小红花。第二天，我问遍了307室的租户，没人认识穿白衬衫的男人。物业查了近1个月的访客记录，也没有匹配的信息。只有张姨在打扫时指着空工位的地板说：“奇怪，这地方总拖不干净。”我蹲下去细看，果然发现木纹深处藏着暗红色的印记，形状像只摊开的手掌。我用手摸了摸那处印记，冰凉的触感从指尖传来，让我不由得缩回了手。我开始更加深入地了解陈阳的过去，通过他的社交账号，我找到了他的一些朋友。我给他们发消息，询问陈阳生前的事情。起初他们都不愿意多说，也许是因为陈阳的死让他们太过悲伤，但在我坚持不懈的追问下，终于有一个名叫李磊的人愿意和我聊聊。李磊告诉我，陈阳是个工作狂，为了那个项目几乎把自己逼到了极限。他还说，陈阳当时似乎遇到了一些麻烦，总是心事重重的。有一次他们一起吃饭，陈阳突然说自己感觉被人跟踪了，但李磊当时以为他只是太累了，没有放在心上。现在想来，也许陈阳的死并不是意外。听了李磊的话，我更加确定陈阳的死另有隐情。那个在空工位上徘徊的鬼魂，一定是想告诉我什么。我决定继续留在307室，找出事情的真相。甲方突然要求提前交稿，我不得不连续3天泡在办公室。数位板每晚都会自动画出些奇怪的图案，迷宫般的代码，缠绕的数据线，不断重复的数字617。我意识到那是陈阳去世的日期，心脏像被攥住似的发紧。第3个晚上，暴雨倾盆，写字楼的电路似乎出了问题，307室的灯忽明忽暗，空调彻底停了，闷热的空气里弥漫着铁锈味。凌晨2点，整栋楼突然断电，应急灯亮起的瞬间，我听见空工位传来清晰的拖拽声。谁在那里？我摸出手机，打开手电筒，光束扫过隔断时，看见个半透明的人影正趴在键盘上，肩膀剧烈地耸动着，像是在呕吐。手机突然黑屏，无论怎么按都没反应。黑暗中，键盘声疯狂地响起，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密集，仿佛有无数只手在同时敲击。我摸索着往门口跑，却发现门把手纹丝不动，门被锁死了，打不开的。陈阳的声音在我身后响起，带着湿漉漉的水汽。我猛地转身，手电筒的光恰好照在他脸上，脸色青黑，嘴角挂着血丝，白衬衫的领口被血浸透了。他的手指卡在键盘的按键之间，皮肉和塑料粘在一起，每动一下就撕下一小块皮肤。那天也是暴雨，
他缓缓抬起头，眼球浑浊得像蒙了层雾。服务器过热，机房着火了，他们锁了门，不让我出去。键盘声突然变成凄厉的尖叫，我看见无数只血手从墙壁里伸出来，抓向我的脚踝。应急灯开始闪烁，光线中的陈阳逐渐变得透明，只有那双卡在键盘里的手越来越清晰，指甲缝里还嵌着黑色的键帽。帮我把它拔出来。他的手抓向我的手腕，冰冷的触感顺着皮肤蔓延到心脏。我拼命甩开他，跌跌撞撞冲向消防通道。推开安全门的瞬间，楼梯间传来无数个键盘敲击声，层层叠叠，像是整个楼层的鬼魂都在加班。我记起张姨的话，在铁门上方敲了3下，回声传来时，隐约夹杂着人的哭喊。楼梯上的积水没过脚踝，踩下去能听见咯吱的声响，像是踩碎了什么骨头。跑到2楼平台时，我回头望了一眼，307室的窗口站着个白衬衫身影，正对着我缓缓举起双手，他的手腕处有圈深深的勒痕。我不敢再多看，加快脚步跑下楼梯，冲出写字楼的那一刻，我感觉像是从地狱里逃了出来。外面的雨还在下，冰冷的雨水打在脸上，让我清醒了许多。我站在路边，看着那栋阴森的写字楼，心里充满了恐惧和愤怒。那些为了掩盖真相而锁上门的人，他们的良心难道不会受到谴责吗？冷静下来之后，我决定不能就这么算了。陈阳的冤屈不能就这样被埋没，我要为他讨回公道。我开始收集更多关于那场火灾和陈阳死亡的证据。我再次找到张姨，希望她能提供更多的线索。张姨起初还是有些犹豫，但在我再三保证会保护她之后，她终于说出了一些更重要的事情。她说，火灾发生后，她看到物业的几个工作人员在偷偷摸摸地搬运一些东西，像是在销毁证据，而且她还听到他们在议论，说不能让别人知道门是被他们锁上的。有了张姨的证词，我更加有信心了。我开始调查物业的背景，发现这家物业的负责人和写字楼的开发商关系密切。也许正是因为这样，他们才有恃无恐地掩盖真相。我还联系了一些媒体，希望他们能报道这件事，但很多媒体在听说涉及到开发商和物业之后，都不愿意接手，他们害怕惹上麻烦。毕竟这些开发商在当地的势力很大。就在我感到无助的时候，李磊给我打来了电话。他说他找到了一些陈阳生前的文件，也许对我有用。我立刻赶去找他。李磊递给我一个 U 盘，里面是陈阳的一些工作记录和邮件。其中一封邮件引起了我的注意，邮件是陈阳发给公司领导的，内容是关于服务器存在安全隐患的问题，他请求公司尽快处理，但公司领导却以项目紧张为由，让他先完成项目再说。这封邮件无疑是重要的证据，它证明了公司早就知道服务器存在问题，却没有及时处理，才导致了火灾的发生。而物业为了掩盖自己的失职，锁上了307室的门，导致陈阳无法逃生。我把这些证据整理好，准备交给警方。我知道这可能会面临很大的压力，但我不能让陈阳白白死去。报警电话接通时，我的牙齿还在打颤。警车的红蓝灯光透过消防梯的铁窗照进来，在墙壁上投下晃动的光斑，像极了数位板上那些扭曲的线条。警察撬开307室的门时，办公室里空无一人，空工位的键盘整齐地摆放在桌面上，看不出任何异常。直到法医蹲下去检查地板，
用紫外线灯照射时，才发现大片喷溅状的血迹，它们渗透进木纹深处，在黑暗中发出银绿色的光，像是被钝器击打致死。穿白大褂的人低声说着，用镊子从键盘缝里夹出一小块皮肉组织，需要回去做 DNA 比对。物业经理在一旁脸色惨白，断断续续地说漏了嘴。原来半年前的火灾并非意外，而是电路老化引发的短路。为了掩盖管理疏忽，他们锁死了307室的门，延误了最佳救援时间。陈阳的死被伪装成猝死，赔偿款让家属签了保密协议。蜂巢共享办公空间第2天就贴出了停业通知，理由是电路故障检修。我去收拾东西时，张姨塞给我个用红布包着的东西，陈阳的妈妈来取过他的遗物，落下了这个，是个破旧的机械键盘，空格键上刻着个小小的阳字。我的数位板再也开不了机，送去维修时，技术员说主板烧得很彻底，屏幕里凝固着奇怪的红色结晶，但我知道那是陈阳留在这个世界的最后信息。在他消失前的瞬间，我清楚地看见屏幕上浮现出完整的消防通道逃生路线图，每个转弯处都用鲜红的笔记标注着快。警方的调查很快有了结果， DNA 比对显示，键盘缝里的皮肉组织确实属于陈阳。结合我提供的邮件证据、张姨的证词以及现场发现的血迹，真相终于水落石出。物业负责人和当时参与锁门的几名工作人员被依法逮捕，他们将面临过失致人死亡罪的指控。而陈阳所在的公司也因忽视安全隐患，间接导致员工死亡，被处以巨额罚款。公司负责人公开向陈阳的家属道歉。陈阳的妈妈来警局领回那只破旧的机械键盘时，我也在场。她捧着键盘，指尖轻轻抚摸着空格键上那个小小的阳字，泪水无声地滑落。她从小就喜欢摆弄这些东西，她哽咽着说，总说要做出最安全的系统，保护大家。我看着她落寞的背影，心里百感交集。陈阳的冤屈终于得以昭雪，可那个年轻的生命再也回不来了。蜂巢共享办公空间彻底关闭了，那栋写字楼也因为这场风波变得无人问津。据说后来有人想把它改造成公寓，但施工队刚进去没几天就纷纷退出，说晚上总能听到办公室里传来键盘声，还看到穿白衬衫的年轻人在走廊里徘徊。我换了一家新的工作室，在城市的另一端，阳光充足，视野开阔，但我总会在深夜加班时，习惯性地看向隔壁的空位，仿佛还能听到那熟悉的咔嗒声。有一次，我在整理旧物时，又翻出了那支录音笔，按下播放键，除了电流声，还能清晰地听到一段微弱的键盘声，节奏平缓，像是完成了某项艰巨的任务后，终于得以喘息。录音的最后，有一声极轻的叹息，带着释然，消散在空气中。我想，陈阳终于可以安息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遇到过灵异的事情，但我始终记得在蜂巢共享办公空间的那段经历，记得那个穿白衬衫的年轻人，记得他用生命守护的真相。有时路过那栋空置的写字楼，我会抬头望向307室的窗口，阳光穿过玻璃照进去，仿佛能看到一个专注的身影趴在键盘上，指尖在键帽上跳跃，为了心中的理想不知疲倦地工作着。而那只刻着阳字的机械键盘，被陈阳的妈妈捐赠给了一家计算机博物馆。它静静地躺在展柜里，空格键上的刻字历经岁月，却依旧清晰。
旁边的说明牌上写着，这里承载着一个程序员的理想与坚守，也见证了一段被掩盖的真相。每当有年轻人在展柜前驻足，我总会想，也许陈阳的故事正在以另一种方式延续，提醒着每一个人，安全与责任永远都不该被忽视。至于我的数位板，后来再也没有亮起过，但我总觉得它承载着陈阳最后的力量，是他在那个绝望的夜晚向这个世界发出的求救信号，也是他留给我最珍贵的礼物，一份追寻真相的勇气。如今我依然在插画的世界里探索，只是每当画到深夜，我都会起身，给窗外的夜空留一盏灯。我想，也许在某个未知的角落，还有像陈阳一样的灵魂在等待，而光明总能给他们带去一丝慰藉。键盘声或许会消失，但那些关于正义与良知的故事永远都不会落幕。